Thank you.
Hello，大家晚上好，欢迎来到白厂牌的直播间，我是于淼，很荣幸可以参加这一周的氛围音乐会。刚才是我最近刚才演奏的是我最近的一些作品，然后接下来，我会演奏我和王蒙的新专辑里边的一首歌。我们上上周刚在网易云音乐上线了，然后，接下来也会制作我们的黑胶唱片，近期也会公布我们的巡演的城市还有日期。喜欢我们的朋友们可以关注我们的微博公众号，还有网易云的链接，可以去听我们的音乐。然后王老师可以在这个时候放一下我们的黑胶的那个封面。好，那接下来这首歌是《Out of Tokyo》，是我们在专辑里面唯一一首与其他音乐人合作的一首歌。谢谢大家。我先调个音。
谢谢大家。这是镜头后面的王老师。